台中七期豪宅林立更是富豪的投资选项，但谁说这里的房子只能是有钱人才摸得起？台中七期高楼林立，近期价格不断的上扬，在我右手边这一栋是全新物预售屋，到现在呢价格还在不断上扬，一坪要80万。不过紧邻在隔壁的这一栋已经有10年的屋龄，只需要25万一坪就能买得到。真的没看错，台中七期从化区内两栋大楼只有一项之隔，但是房价一边超高，另一边则趋近台中均价，市井小民入住七期从化区不是不可能。大概是在60到80万左右，采光比较不好，或者是说风水有抗性，楼层不高，这都是属于它的比较特殊蛋白的。以台中七期从化区的行情来看，目前一坪均价40到80万，虽然高房价，不过从2019年开始，交易量不断成长，至少30%。主要的购物族群，从刻板印象的名人或富豪大亨，现在就连换屋或投资客也陆续进场。尤其是今年、去年成交量整年是都很不错，增长至少30%以上。住家就在台中七期的陈先生，早在10年前就买房子，当年行情一坪只要10万多一点，不过房价涨起来之后，的确带动周边行情。那时候一坪才买10几万而已啊，新的大楼它机能很好。台中七期从化区堪称台中蛋黄区中蛋黄核心区段，有豪宅与商办，更有国家歌剧院与新市镇中心紧邻。但谁说七期的房价清一色都高不可攀？早年在这里就先插起的房子，有了屋龄，价格不容易再往上推进，让七期昂贵的房价也能看得见一般行情。三立新闻陈比豪、洪松祥，台中报道。